主所听的亲爱兄弟姊妹，也所听你。愿咱伫今仔日的礼拜，咱来享受主耶稣将伊的听放伫咱的生命中间。大概100年前伫瑞士，有一个主日的囡仔，伊伫成长的过程中间，伊的老母真疼伊，所以老母就甲伊讲：耶稣听你。后来，这个人，这个囡仔渐渐大汉。伊成做全世界最出名的一个牧师，伊写真侪有影响咱的册。到伫年老的时，有人问伊讲：牧师，敢会当请你用足简单的话来甲我讲你的信仰？伊真谦卑，伊微微啊笑，伊就拍开圣诗，就是今仔咱所念的第2条圣诗397首。耶稣听我知命，因为记载伫圣经。所听的兄弟姊妹，如果你的囡仔若问你讲：妈妈，耶稣的听是什么？兄弟姊妹，你敢有法度真清楚甲伊讲，耶稣的听对你的生命的意义？所听兄弟姊妹，这个牧师细汉的时阵，因为伊的妈妈将耶稣的听讲互伊听，伊到世间的落尾，当人问伊讲：牧师，你敢会当用足简单的一句话甲我讲，什么是你的信仰？这个牧师对心中真肯定。当伊足细汉做主日的囡仔时，伊的妈妈带伊唱一条圣诗。这条圣诗成做伊一生的经历。我知影天父上帝听我，因为伊记载伫圣经。愿主的听亲近每一个兄弟姊妹，咱的一生的中间，特别通过你来祝福你的囡仔。所以兄弟姊妹，伫今仔日的礼拜，牧师恩望我会当卖讲道，我只有用祈祷，求主耶稣听恁到世间的落尾。阿门嘛！咱同心来祈祷。主耶稣要讲起你的听，无简单，因为你的听长阔关深。主耶稣，你的罗卜怎样会通讲起你这样伟大的听？独只有恳求圣神来帮助阮。伫今仔日的礼拜，每一个往你拍开心门，甲主耶稣讲：主耶稣，我需要你的，我的兄弟姊妹。主耶稣，你有安尼应允讲，你听见了属于你的，到世间的落尾。你将天父上帝应允，就是今仔日的金句讲，我要用永远的听来听你。你嘛甲阮讲，因为你听阮，所以你看我做宝贝，看阮做尊贵。主耶稣，阮将所有阮当信的兄弟姊妹，无论是囡仔，无论是老人，恳求主你伫今仔日的礼拜，用你的听来充满阮的生命。阮恭恭敬敬安静，将阮的心门往你拍开，求圣神将今仔日的信息讲予所有阮的兄弟姊妹听。愿伫你的面前安尼恳求祈祷，我耶稣基督的圣名，阿门。所听兄弟姊妹，这礼拜牧师有一个事奉，要伫全国的爱修会内底来讲起约翰福音13章到17章。这段圣经中间的第一句话，就是今仔日咱的礼拜的第一句。耶稣讲：我听见了属于我的人，我就听伊到底。意思就是我要听恁到世间的落尾。今仔日咱有3句的经句，亲爱兄弟姊妹，唔通袂记得今仔日咱所读新约、旧约以及今仔日的金句。这3句话拢咧讲起天父上帝听咱，因为主讲我要用永远的听来听你。说使我会当，我渴望今仔日我莫用人的话来对恁讲道，我会当对头到尾。都只有为恁祈祷，因为耶稣的听真困难讲，咱感受会到，咱知耶稣听咱，但是有时无简单讲出来，就亲像有一本册，伊的册名叫做《我怎么能够写出
玫瑰花的香味。我再讲一摆，大概10几年前有一本册叫做《我怎么能够写出玫瑰花的香味》。兄弟姊妹，那你的囡仔问你讲，爸爸，玫瑰花的香味，甲桂花的香味有啥物无同款？亲爱的，这你敢讲会出来？香味闻会到，咱知影。咱一闻到玫瑰花的香味，咱就知影这是玫瑰花，这是经验。但是咱无简单讲出来，敢毋是？伫今仔日咧准备这个礼拜的时阵，我真正知影讲，我会当用人的话，用解说圣经的角度来甲咱讲耶稣的听是心。但是我知影，这种的帮赞对恁来讲，还佫无够强。所以对头一届我决定这个经文要甲咱分享今仔日这礼拜的信息的时阵，我就知影，我应该为恁祈祷。求天父上帝，互恁一生享受主耶稣基督的听。伫网络顶悬所有的兄弟姊妹，伫礼拜堂听所有的兄弟姊妹，咱会当无听上帝，但是咱袂当无上帝的听。我再讲一摆，咱会当无愿意，还是讲毋甘愿听上帝，但是咱毋通无失去上帝的听。上帝的听是白白互咱的。毋是因为咱听伊，所以才听咱。上帝的听当改变咱的生命，有真多的影响咱。咱伫今仔日的礼拜，咱甲约翰，咱甲彼得，咱甲保罗，咱做伙来学习，什么是因所见证耶稣基督的听。约翰福音13章第1节，是耶稣伫伊要离开世间的最后一暗，伊所讲的讲道内底的第一句话。伊讲：我要听恁到世间的落尾，我听恁到底。约翰听了这句话，但是其实伊并不了解。后来需要一段时间，甚至几10年，约翰才将伊的约翰福音书写落来。约翰福音书第3章16节，伊讲：神爱世人，甚至神爱世人，甚至。将伊的独生圣子赏赐予咱。所以，兄弟姊妹，约翰听到耶稣讲：我要听恁到世间的落尾。迄个时阵，伊并无了解。后来，当耶稣过活，伊看到过活的主耶稣。后来，当耶稣甲彼得讲：你有听我也无？约翰伫耶稣所讲的话中间，伊忽然醒起来。耶稣甲我讲：伊用永远的听来听我。所以，兄弟姊妹，愿今仔日的圣经，伊所讲的声音，比牧师更加清楚，进入恁的生命中间。所以，兄弟姊妹，如果你若感觉无人了解你的心声，如果你若感觉你真孤单，如果你若感觉你的生活这份的听是无完全，亲爱的兄弟姊妹，你通为你的心祈祷讲，主耶稣伫今仔日的礼拜中间。求你将这份的听放伫我的心内。牧师今仔甲阮讲一个主基督的囡仔，后来伊大汉了后，成做上帝你中用的路棒。主耶稣求你，互我有能力，通甲我的囡仔讲，耶稣听你，因为明明记载伫圣经。所以兄弟姊妹，做礼拜毋是听讲道，做礼拜是享受上帝伊的听，伫咱的生命中间。咱伫今仔日个礼拜圣经甲咱讲，咱嘛甲耶稣做伙同齐伫这礼拜堂中间，咱听耶稣所讲的话，咱伫伊的面前问耶稣讲：耶稣，我到今仔日对你的听，还佫无清楚，莫失志，因为甚至彼得看到过我主耶稣，伊也无清楚耶稣咧问伊讲：你有听我也无？当然，牧师要甲咱解释讲，为什么我安尼讲？愿天父上帝帮助咱，咱伫教会出去遐尼久，无拄拄，咱听会清楚阿爸天父上帝的声。愿咱伫今仔日的礼拜，主耶稣伊毋是用讲话，伊静静将伊的手伸出来，画伫咱的心头。兄弟姊妹，
咱阿罗甲看，耶稣这双手有互钉啊钉过老花的空嘴，这代表什么？原来伫主的面前，咱来听耶稣伫今仔日甲咱讲。耶稣伫迄南伊讲真侪话，伊讲：当我要离开恁的时，我的心里面百感交集，我的心内有足侪种的话想要甲恁讲，我想要甲恁讲，但是恁今仔日听，恁无拄会了解。所以兄弟姊妹，拍开心门的人就听会了解，拍开心门的人就得到耶稣的听，无心的人就永远听无耶稣所讲我听你这句的意思。原咱伫今仔日个礼拜，咱甲主耶稣讲，主耶稣，每一摆我就问你的事，主互我真清楚听到你所讲的话，因为你所讲的话是你不得不讲的话。耶稣到最后的一个时刻，还搁咧讲话，伊毋是干那对彼得、约翰讲话，伊甚至嘛搁对犹大讲话。咱中间敢有人听无耶稣咧讲的话嘛？原来你今仔日的礼拜，咱会记得，每一摆咱就近礼拜堂伫做礼拜的时阵，毋是干那听牧师麦克风所讲出来这种的声音。其实咱应该静静听，上帝伫咱的心来甲咱讲：孩子，你来做礼拜很好。俊雅，你当倒来做礼拜，毋是干那牧师欢喜，上帝嘛欢喜。亲爱的兄弟姊妹，愿主欢喜，愿咱嘛欢喜。阮伫天父上帝的面前，咱来听，因为耶稣伫今仔日的圣经讲：伊既然听世间人属伫伊的人，伊就听伊到世间的路尾。恁相信吗？无论心中的坚固，主耶稣用伊的听来陪伴咱，来扶持咱，来坚固咱。愿咱伫今仔日的礼拜，上帝圣神将耶稣伊的听静静就放伫咱的心内。咱甲耶稣讲：主啊，何等的甘甜，何等的甘甜！愿咱伫天父上帝面前，咱亲如约翰，咱亲像保罗。伫圣经内底，两个将听上帝听讲了上清楚，两个人，其中一个人叫做约翰，搁另外一个叫做保罗。兄弟姊妹，哥林多前书13章，读到只有互主的听充满的人，伊才看会到主耶稣基督的听到底是什么。不喜欢不义，只喜欢真理。所以兄弟姊妹，上帝的听当改变咱伫世间中间情绪的听，变做圣洁的听。愿主甲咱三个弟弟伫今仔日的礼拜，咱问耶稣讲：耶稣，我知影你听我，但是我讲袂出来。主耶稣，我毋免讲，主你互我话出来，你会听得好。我毋知要怎样甲我的囡仔讲，但是我若听你，我的囡仔就知影我听你。兄弟姊妹，有时咱的囡仔无爱来教会做礼拜，是因为咱的听无够。何牧师无客气安尼讲，我毋是责备恁。当恁的囡仔若毋爱来做礼拜的时阵，恁爱代替主耶稣了解伊为什么伊无爱去教会。咱爱用耶稣的听，互伊得到鼓励。兄弟姊妹，咱会当无听耶稣，但是咱若无耶稣的听，咱的人生就足可笑。你同意吗？原来伫主的面前，咱甲主讲：主，我是一个喙齿钝、含慢讲话的人，但是主求你，互我活伫你的听的内底。无论我行到什么所在，人拢讲你为什么遮尔幸福？我要甲伊讲，因为我有主耶稣的听。愿主甲咱三个弟弟伫今仔日的礼拜，咱用即句三句的金句，交做咱一生的祈祷。主啊，你既然用永远的听来听我，主就互我经验，互我经历，互我领受。耶稣的听伫圣经记载叫做阿加佩。有可能耶稣当时咧讲我听你的时阵，伊并毋是用希腊文讲出来，因为耶稣习惯伊的讲道是用伊的父母话，照圣经的记载叫做希伯来语，还是讲叫做亚兰文，
阿兰文。阿兰文内底无阿加佩这个字，但是后来为什么约翰？伊咧写约翰福音书讲耶稣上帝听世间人，伊竟然用阿加佩这个字来描写咧。圣神伫伊的心内感动伊，互伊所听的话被翻译过。伊后来深深知影讲，上帝听伫这世间无人通比，所以后来伊就用这句话成做新约的经文。所以弟兄姊妹，检查咱的信心还阁无够，咱真困难讲出耶稣基督的听，但是愿咱用咱的欢喜，用咱的满足，用咱心内迄种的幸福，互人对咱的面的光通看到，这个信仰是真个活的信仰。愿天父上帝甲咱撒甲地地。所听的姊妹，今日第一个我要甲咱分享的，就是咱用祈祷问上帝讲，问主耶稣讲，主耶稣你要甲我讲的，这个听到底是什么意思？愿天父上帝甲咱撒甲地地伫今仔日的礼拜，检查咱听圣经、听讲道千百摆，但是有可能咱对耶稣的真捌，还阁真粗浅。求主耶稣用超越语言迄种的圣性的开力，伫今仔日来帮助咱。伊讲：恁现主是恁答，恁无法度领会，恁无法度了解，恁无法度承担。我讲互恁听的话，恁听确实无明白。但是耶稣并无责备伊的学生的意思。伊讲：我要求天父上帝垂肯圣神。圣神要将我所讲过的话，搁一摆讲互恁听。所听的姊妹，你愿意圣神对你讲话吗？我咱伫主的面前，咱甲主讲：主，我现在才hand慢，已经几十年我伫教会出入，为什么我有真多的习惯、真多意念、真多态度，拢无容易改变？主耶稣为着你。我愿意受改变，主耶稣为着你的缘故，我愿意受改变。求你垂见你的天使，垂见你的圣神，将你的听放入我的内心。所听的姊妹，你若听无牧师所讲的讲道，请你原谅牧师，但是请你唔当放弃，继续用祈祷。你问天父上帝讲：你为什么听我？竟然找见耶稣来到世间，担当我的罪，死伫十字架顶悬。愿主帮助咱伫遐内心，也愿咱伫咱的安静祈祷的时，主耶稣出现伫你的面前。因为约翰听到耶稣讲：我要听你到底的时阵，一直对17章到第20章。搁我的主耶稣入来到伫马可因兜，伫耶稣学生的面前。用搁我的态度来做见证，众人拢惊，就惊。我看到什么？耶稣敢毋是死去啊嘛？耶稣甲因讲：是我，毋免惊。伫迄个时阵，耶稣做一个动作，约翰足清楚。耶稣甲因讲：恁领受圣神吧，你们领受圣灵吧。耶稣就对遐所有学生，甲因喷空气，喷一口气。约翰伫迄个时阵醒起来，耶稣所有学生领受圣神了，因为生命全然无共款。愿咱伫今仔日的礼拜，咱甲主祷讲：主想使我一口话开，主想使我你的圣神，然后你的圣神，我就不再软弱。愿天父上帝帮助咱伫今仔日的礼拜。现在你愿意领受圣神吗？愿咱对今仔日开始一直到今年的圣神降临节，咱常常为着咱得到圣神的充满来祈祷，来做准备。拍开你的心，你若愿意拍开你的心，你就要经历到耶稣甲你撒甲地地。愿天父上帝伫今仔日的礼拜，伊的圣神亲像2000年前。耶稣讲：你领受圣神吧。所以啊，你姊妹，
为着咱的心祈祷讲，主求你的圣神进入我的生命，无论是我的情绪，无论是我的思想，无论是我的态度，拢受到你的改变。愿你甲我三甲地定。约翰为什么了解耶稣伫这个所在甲伊讲的话？拄则牧师甲咱解说讲，有真侪圣经学者拢想要爱知影讲，伫2000年前所发生的代志，伊到底整个过程是怎样？所以有真侪牧师因真的解说耶稣的学生所拄到的故事。约翰了解耶稣所讲的疼，毋是一个真廉价的请安的话。耶稣当伊讲我听你的事，其实是讲我需要为着你死伫十字架顶悬。所以后来耶稣问彼得3摆讲：你爱我吗？兄弟姊妹，今仔日耶稣嘛将这句话来问咱。咱听到这个故事，咱检查会怪彼得讲：你为什么遐尼钝呢？为什么耶稣爱问你3摆？咱会怪彼得，好像就信心真无够强，咱无了解。因为耶稣当时有可能伊所讲的话就是希伯来语阿兰文，伊所讲的字有可能叫做阿哈。阿哈是伫旧约中间咧讲起上帝的疼。希伯来语甲台湾话甲英语同款，爱只有一个字，英语叫做 love， 单位叫做疼。但是希腊语有4种，一个叫做阿加佩，一个叫 storge， 一个叫做 philia， 一个叫做 eros。所以耶稣当时问彼得的时阵，伊3摆定2摆。耶稣问伊讲：你爱我吗？耶稣是用一个足深的意思来问彼得。约翰听，伊该翻译做阿加佩。有可能当时耶稣是个问伊讲 ：Do you love me？ 你有听我无？彼得听无了解到底耶稣为什么安尼问。前2摆耶稣拢问伊讲：你有听我无？阿加佩。彼得拢回答伊讲 ：I philia you， I philia， 迄个意思就是我听你亲像兄弟。因为阿加佩甲 philia 这2个字是无同款。一个是无条件的疼，一个是友情的疼。耶稣问彼得讲：你敢有无条件疼我？你想清楚再讲。但是彼得3摆拢回答耶稣讲：我是你的兄弟，两肋插刀，甲你做伙，我听你。约翰通过圣神的翻译，伊听原来不是干那一个简单的 love， 听安尼尔。原来耶稣这么深来问我，所以后来为什么约翰才会伫伊的福音书内底写伊家己？伊无讲我约翰，伊用一个图像讲耶稣所听的学生，因为伊的一生和耶稣的听蒙着，所以无阁有另外一种的称呼，比耶稣所听的人更较幸福的回答。兄弟姊妹，有当时人的根据真有限，我真正知影，要将上帝话亲像火在讲互恁听，有困难。愿上帝圣神怜悯帮助，亲自将这种困难讲会出来的听，讲互恁听。兄弟姊妹，听是经由经验来的，不是听由讲道来的。一路主听的蒙着的人，伊就死心塌地来对耶稣。所以兄弟姊妹，希腊语内底听有4种，但这个牧师才解说。一种就是至高无上天上来的爱，叫做阿加佩。第2种叫做 storge， 这个字是指有血缘的听，亲情的听。你听你的兄弟，听你的父母。第2种的听叫做 philia， 就是人甲人中间无关系、无血缘，这种的友情的听叫做 philia。搁另外一种 eros 的意思就是情欲啦，男欢女爱，性欲的听，肉体的听。耶稣用这种的听，
通过圣经的翻译，其实要引出咱，互咱各种的痛拢受祝福。无论是情欲的痛，无论是友情的痛，无论是亲情的痛，最后拢变做一个神圣、真深、上帝所欢喜的痛。约翰伫圣经的帮助中间，伊听有耶稣咧讲：“我听你到世间的落尾。”兄弟姊妹，你敢愿意主耶稣今仔日将这份痛放伫你的家族，到永永远远？你敢愿意你的囡仔，亲像拄则牧师所讲，迄个牧师所讲迄个故事，迄个主持人的囡仔，迄个人的名叫做 Karl Barth， 是全世界伫20世纪中间非常有影响力的一个牧师。我尊敬伊，正做我一生中间学习的一个真要紧的信仰的老师。伊写作一册，但是最大的影响到伊年老的时阵，伊谦卑微微啊笑讲：“我一生只有一句话，耶稣听我，我知命，因为记载伫圣经。”所以你姊妹，信仰无足复杂，信仰其实足简单，直来直去。耶稣听我，所以我听耶稣。愿主帮助咱过一个真简单、真单纯、真圣洁的生活。对今仔日开始，咱每一摆互相请安，讲耶稣听你的事，所听你姊妹，愿咱对心内上深有一种的祝福。甲咱的身边的人讲，耶稣听你的事，是咱带有足深的成分的祝福。愿主耶稣祝福我，愿主耶稣嘛祝福你。愿咱伫今仔日的礼拜，咱伸出咱的双手，咱甲主讲：主给你满足我的生命，用你的痛改变我。以前我听这个世间亲像 Eros， 以前我听我的朋友亲像 Philia， 以前我听我亲人亲像 Stoic， 但今仔日开始，主予我有一种就是无自私、欢喜、足清楚，是我的理性，也是我的意志所发出，甲上帝讲阿们。求天父上帝帮助咱伫今仔日的礼拜，咱明白，这个听伫十字架顶悬真做完成。耶稣用十字架的听来听咱，我不爱讲真深，这个听会当医治咱，这个听会当讨帮咱，这个听会当改变咱的性情，这个听会当赦免咱过去，连咱家己都无法度赦免咱家己迄种的糊涂，甲迄种的无知。愿天父上帝帮助咱伫今仔日的礼拜，咱知影耶稣的听会当互你的生命改变。伊讲在爱中建造，伫听的内底受建立，伫听的内底受起造。愿主将这种的听放伫你的家庭，改变你的婚姻。愿主耶稣用这个听放伫你的家庭，改变你的亲子关系。愿主耶稣用这种的听放伫你的内心，改变你的自卑感，改变你容易受气的情绪，互咱成做一个心内互主耶稣基督的听来改变的人，互咱的童年的创伤得到宽恕，得到释放。求天父上帝帮助咱，因为主耶稣基督的缘故，咱对情欲的听变做信仰的听，咱对情欲的听变做圣洁的听。咱对情绪的听变做意志的听，意志的听就是讲我欢喜、甘愿、奉献、牺牲。英语叫做 commitment。主啊，你为我死，我愿意为你来活。求主帮助咱，互咱的一生会当活出主耶稣基督的听。那安尼，这个听代表什么呢？拄则我有甲咱讲，有伫希腊语内底有4种。检察约翰听到耶稣问彼得的时阵，耶稣并不是用阿加培甲腓利亚来讲，有可能真合理的解说就是耶稣当时是用阿哈，英语叫做 love， 你有听我也无，所以彼得才听甲无啥啥。想到你爱问3解，我就拢甲你回答了啊！
你甲我回问我讲你有听我无？我嘛甲你回应讲我有听你啊。鸡同鸭讲，因为后来约翰才知影讲，原来耶稣甲伊讲阿加佩，但是伊回答伊是菲利亚。鸡同鸭讲，为什么约翰会安尼写？是因为圣神帮助伊了解，当上帝来甲咱提出呼吁，当上帝甲咱邀请的时，有时咱回应上帝的时阵是用人的理智，用人的想法，用人的起毛子来回应上帝。耶稣讲，想好好才讲，不是情绪，是对你内心献做活祭这种的事。愿天父上帝帮助咱伫今仔日的礼拜。我个人感觉，今仔日这段的经文最重要有两项，咱需要祈祷。第一，咱需要甲各位主耶稣面对面。耶稣的学生若无看到各位主耶稣，因若无领受圣神，因的心也阁停留伫因的想法。但是当各位主耶稣进入伊的生命了，伊的生命改变。兄弟姊妹，毋是我改变恁，嘛毋是恁改变我，是主耶稣改变咱。我咱伫今仔日的礼拜，咱甲主耶稣讲：主耶稣，我需要看到你；主耶稣，我需要你的圣神的帮助。所以，兄弟姊妹，伫今仔日的礼拜，牧师要邀请恁做两个祈祷。第一个祈祷，为着你的心，向主拍开祈祷。你甲主讲，主我要向你拍开我的心门。第二个祈祷，你甲主祷讲，主求你的圣神进入我的心内。兄弟姊妹，咱若拍开心门，咱就明白，主开始用伊的听，伫咱的生命中间，享受讲不出来的幸福。耶稣讲，这就是满足的喜乐。愿咱伫今仔日的礼拜。咱通过这个祈祷讲，主我要领受你的圣神，主我要将我一生交托你。当我领受你的圣神，主啊，求你将你的灵，亲像你当时享受亚当。上帝创造亚当了后，上帝将迄口气分入伫亚当的内底。主伫今仔日的礼拜，主享受我一句，搁我的灵。你的圣神进入我的内底，愿天父上帝帮助咱，互咱通过圣神的帮助。耶稣讲：我要求天父上帝，因为我的名就找见圣神，圣神要将一切的事来指示恁，搁要互恁想起我对恁所讲一切话。愿天父上帝圣神将主耶稣所讲过，不能不说宝贝话。讲互咱听，愿主的圣神对恁讲话。若毋是圣神，有甚物人会通互主的听来改变？所以，兄弟姊妹，愿咱伫今仔日的礼拜，主将伊的听放伫咱的内底。今仔日咱的金句是记载伫耶利米书第31章第3节。在早，耶和华对以色列显现讲：我要用永远的听来听你。旧约只有一个听，只有一字，无遐尼复杂4字啊哈。但是伫旧约后来翻做新希腊语的圣经，为着耶稣基督的缘故，所有真侪基督徒早期初代教会，因将旧约的圣经对希伯来语翻译做希腊语。啊哈这个字就被翻译做两种的翻译，一种叫做阿加佩。一个叫做菲利亚。2000年前的约翰甲这群人，拢伫圣神的帮助中间，因听到差别不一样的地方。所以，兄弟姊妹，愿天父上帝的圣神今仔日讲互咱听，伊甲咱讲，我听你，我看恁做宝贝，我看你做尊贵。兄弟姊妹，愿你对心中有互耶稣甲你尊崇。耶稣甲你鼓励，互你知影讲你的生命是有价值。愿你也用这种有价值的眼光来看你的囡仔，无甲伊讲你一生扣甲无路用，因为人的话有气力，
上帝话有亏咱，咱来常常甲咱的囡仔讲，我听你，天父上帝嘛听你。愿主甲咱三个弟弟今仔日的礼拜，互这种的翻译就是圣神所带来，本地是一个情欲的听，是一种情绪的听，是一种感情的听。因为圣神的帮助，咱真做咱生命中间的特质，咱的品格，咱伫主的面前，咱甲主讲，主我愿意，因为你为我死，我愿意为你来活。求主将这个听放伫你的生命中间，愿你的家庭也会当有上帝所重用的价值。这个人叫做考巴特，伊一生中间，伊教真侪传教者。伊伫一生中间最后一张批是写予亚洲的教会。迄张批的册名中间，迄个批的抬头顶管伊写：你唔通搁在讲道讲迄种会互拄久的信息。一个真伟大的牧师，因为一生中间无要讲迄种只有真抽象，只有一个会互拄久的信息。英语叫做 No Boring Theology。伊讲所听亲爱亚洲教会的牧师兄弟姊妹，对今仔日开始，愿上帝教会内底无迄种互人会打瞌睡、死气沉沉、无聊的、抽象的，只有讲道理无活命的信心。所听的姊妹，愿上帝将真正的生命活水泉放伫恁的耳孔，亲自用伊的圣心。互恁对以后开始，人问你讲，你要安怎简单用一句话甲我讲你的一生？愿今仔日的圣诗397首，也真做咱众人类似的见证。耶稣听我，耶稣听我，耶稣听我，我知影，因为已经记载伫圣经。咱同心来祈祷。至圣的上帝，愿你的听对天降临，通过圣神，互每一个阮所听的兄弟姊妹，阮的生命拢得到保障。用你的听温暖我的心，用你的听医治我过去所受到的辜负，用你的听想使我为着你兴起。一心一情，愿你的听，互我的生命得到改变。这是阮同心的祈祷，奉靠主耶稣基督的圣名，阿门。